来入口气。My God！ 哇！我吓到哦。来。叫我丢丽姐，谢谢。丽姐，丽姐，你今天好漂亮，没有正。碧姐今天太漂亮，而且又长高了。谢谢我长高了，我有断骨重接，好不好？Oh my god！ 哈哈，什么都不必说，重复。你这个跳完以后，面对自我的时候，就可以转身，然后知我。什么都不必说的经典动作，右边脚抬起来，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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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腿那么长，对，就螃蟹走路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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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往我的直播间 ，OK， 碧丽姐，请 ，OK， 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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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碧丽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你的招牌菜是什么？我唯一的会做的一道菜叫做咖喱鸡。可是我有听说你家每一道菜都会加枸杞。因为他们说枸杞对身体好，对眼睛好，做那个甜汤啊。对，我不知道说。煮出来会变成一盆花，原来木耳是要剪开，对，要剪开，没有，我没有剪开，所以煮出来跟一盆花一样 ，very beautiful。来，开放回答，怎么样可以生出帅儿子？对啊，怎么样可以生出帅儿子？我真的会生呢，你看我这么会生，这儿子又帅，帅又有才华，对，才华 又非常孝顺，对，为什么？你怎么生的？你就这样不跟母亲生鸡蛋一样，来不及呢。如何保持青春美丽？如何保持就是每天想办法让自己开心，最重要就是心情。哦，对，心情太重要。难怪我的脸都那么老。怎么会？因为我心情一直 No， 你看 you beautiful。哦，谢谢，来亲一个。怎么样可以当碧丽姐你的媳妇？你要什么条件？哦，碧丽姐，因为我不会。手机不会电脑，所以你一定要会电脑会手机，要很会生，你自身一打，就可以组合唱团篮球队。我来示范一次哦，不要吓到哦。来，肉正九了哥，阿木九八，加点像美韩算美国包，大仙大有肉，我是金彪，大黑阿妈大哥。你刚刚在说什么？你是讲法文吗？太快了，这说什么？把命救了他！阿布就阿爸，家里面卖鲜、卖海鲜、卖古巴、卖海鲜、卖牛肉。这个容易吗？对，你只要熟就可以吃了。OK， 咖喱干贝也可以，再加一点枸杞 ，Everything's good。哇，我今天是大厨哎 ！My God！ 哇！然后灵魂，来灵魂枸杞 ！My God！ 哇，多漂亮啊！你看，来了弄多漂亮 ！Oh my God！ 枸杞要很健康，枸杞比干贝还多才厉害，太漂亮了！我怎么这么厉害？对，你看多漂亮 ！Oh my god！My god， 那味道超香的，真的好吃，真的没有腐烂。我现在是大厨嘞 ！Oh my god， 碧丽大厨 ，beautiful。有没有吓到？吓到，吓到！我跟你讲，枸杞真的让干贝更甜了，什么都不会说，有枸杞的甜。你放心，任何东西在我身上。完全不奇怪，我不奇怪到我有一天在机场啊，我颈脖子很不舒服吧，我戴一个颈套，居然没有人一个人过来问我说，碧丽姐你脖子怎么了？没有，每个人都问我说你的配件，你今天配件好大。
去喽。两圈，对不对？来来，哎，最后一百合完售喽。来，完售，快走！完售，有没有厉害？厉害，有，厉害！我跟你讲，莉莉姐，你老多啦，我不要让你站那么久。因为老多谁老多啦？你来跑。来太细，加上钩子，这根本就热炒店，你太厉害了！你怎么可以把这个虾子炒成这样？太好吃了！谢谢，来，冰姐，这个是泰式柠檬鱼，哇，对，鲈鱼，我送你一颗，不客气。